我是三年一班的徐韶君，我今天要为大家介绍这一幅是梵谷的《麦田群鸦》。《麦田群鸦》是梵谷最有名的画作之一，根据研究，可能是梵谷在生命最后阶段于阿维小镇所完成的作品。麦田就是梵谷最爱的创作主题之一。各位同学，你们有没有听到乌鸦的叫声？有没有听到风在哭泣？有没有看见随风飘摇的麦穗？你们看，天空里有着黑压压、化解不开的忧郁，画面浓密的让人快要窒息，就连白云也跟着纠结了起来，像是心中打不开的结。梵谷表达出他的寂寞与悲伤，一大片麦田向前展开，金黄色的麦蜡用褐色、黄色与白色颜料的大笔触堆积在花布上。梵谷不再像从前那样细心的描绘，而是用粗犷的线条让画面流动着一波波色彩与韵律。麦穗翻飞，好像是海浪一样澎湃的激荡着，像是梵谷对画画的热情与对生命的不安。盘旋在麦田间的一条小路通往三个不同的方向，你看得出路的尽头在哪里吗？道路好像没有尽头，没有希望。梵谷用画来表达出他的徘徊与迷失，像是找不到属于他自己的人生方向。道路又好像是被摊开了的手脚，一群乌鸦被惊吓般的骤然飞起，一片凄厉的叫声，象征死亡的乌鸦绝望地寻找出路，想飞出这一片黑暗阴郁的天空。忧郁的黑色天空和金黄色的麦田形成强烈的反差，同一幅画里有充满着生命力的麦田与光照暗沉的天空，哪一个是梵谷？或许这就是他的人生矛盾吧。站在这一幅画前，有一股巨大的魅力，好像让人走进麦田，听见风声，也听见乌鸦的鸣叫声。在画中，梵谷表现出空虚的心灵与对现实的失望，还隐藏着死亡的脚步声。梵谷用每一件作品诉说自己的生命故事，创造艺术的奇迹，直到最后一刻才精疲力尽地放下画笔。梵谷除了留下1000多幅的作品，也留给我们执着、努力、不懈的精神，才能创造出这精彩的艺术人生。谢谢大家，我的导览完毕。